好，这个视频是教你怎么样设置超频的。HyperOS 其实只有2个东西需要设置，一个是 Fly Sheet，Fly Sheet 就是等于飞行的那个清单，就是等于你的卡好像飞起来的需要的怎么设置。还有一个就是超频啊，这个视频就先教你超频。超频首先你要选择这个宽长这里选择宽长啊，我选择 QO 的1的宽长啊，然后这里就有 Cards， 然后点卡，你就能看到你的全部的卡。稍等啊，正在刷新，你就能看到你的全部的显卡有多少张卡都能显出来，因为你刚才不是已经连接了主机了嘛。然后我这里有4张卡，然后设置超频在这里设置哈，超频只要点住这3个点。然后点住这个 overclocking， 然后就跳出这个 overclocking。overclocking 这是根据经验调的，然后我这里就教你最简单的调法 ，popular 最流行的调法。然后你要选择货币，比如说你是乌鸦币，它的超频的建议就在这里，就是有200多人用的这种超频。39人用这个超频，你只要选择它就行了。如果是以太坊，它的超频又不一样了 ，AT。然后正常的很多人就是根据自己的经验来超频啊，我这里就是根据我自己的经验，我这个卡只能调成这个减100、1800分上39，然后电压160。那你当然你可以根据你自己的经验来调，有时候调太过了，它就死机了。就不能再调高了，反正你调到一个最满意的挖矿能力最强的又不死机的就行了啊。然后当然你要看这个推荐这个来看，比如说我是挖乌鸦的，然后乌鸦的正常的是减100、2200、1300了，我不能上2200，因为我的是那个海力士内存，上2200会死机，我就上1800。那电压它130，我130的话电压不够啊，供电不够会造成它挖力太小，我就上了150跟160，这个呢就很像我的，就165，但它的内存只有1500，我内存用1800，它扣加到1400，就是核心加到1400，我核心是减100。核心加到1400，我怕卡太那，我能减100，能跑起来就算不错了。我不想要，当然也有人是减100、1850跟165的电力，我就是用了这一种了。反正你会找到一个你最适合你的，然后反正我现在很稳定就可以了。所以这个超频是这么调的，点这个点 overclocking， 你就把参数输进这里之后点 apply 就可以了，其他就不用管了。但是 apply 之后它是没有挖矿的，这只是设置好超频，每一张卡你都这样设置好它的超频，先设置好超频，然后进入下一步 Fly Sheet。Fly Sheet 很复杂，我下一个视频讲哈。